师领任各位全贤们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恭诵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魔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绝了如来藏，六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秘。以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果悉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落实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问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四大莫放捉，即灭性中随隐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觉正大圆觉。结定说表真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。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。六神神用空不空，一颗言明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作业真黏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冒矗骨刚人不顾。穷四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落礼盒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因机终不逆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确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南向外夸精进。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自疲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顿悟不失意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办起怨很轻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一通说一通，定会言明不自空。非但我听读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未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
相向奔波思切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劳毒药也闲闲。我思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乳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生死，于诸荣辱何喜忧？入深山，住落了。沉吟幽聚，山松下。悠于静坐也增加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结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主相布施生天福，有如仰视见摄虚空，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无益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真琉璃含宝月。我今劫此如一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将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意，碌碌云霞指上衣。降龙波解析，两夫金环名利利，不是标形虚饰词。如来宝藏清中基，不求真，不断妄。了知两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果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炎光飞内外。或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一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扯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尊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空息金刚眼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切天魔掌。正法雷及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就踏论无边，